不能分，听到没有？不同意。哎，加一针儿啊，完了过内行再减一针儿，知道了吧？这关键啊，可不再减，关键是他这劲儿吧，得使匀了。你看这儿还得记住每一行是减多少，要不然织出来可难看了。哎呦，你真明白，你织。妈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就织这不行，我这手劲儿吧太大了，织出来的毛衣皱巴巴的，可难看了。哟，都跟这儿呢。啊，正好啊，我得跟你们商量个事儿。妈，我刚才跟刘谦琢磨了一下，就咱们这一大家子生活在一块儿，难免勺子碰锅的，没劲。我想，我们分开住。妈，您没明白我的意思。我们的意思是说，您要是愿意跟我们一块儿住，那您就过来。省得有些人一天说我们不交饭钱，真没劲。素觉啊，没有人说你们两个人啊交一份钱就行了。你这些妹妹们，她们肯定没有意见。我啊敢打保票。哎，你们几个啊，快说句话呀！妈，这可不是小事儿，这要是分了家，这让邻居们怎么看咱们家笑话啊？你看西屋那个陈家，两个儿子结婚之后全都跑了，把他妈一个人扔在这儿，全院多笑话他们呀！这分家可不是儿戏，您快说句话。不能分。对，不能分，绝对不能分。素觉，妈说了，不能分就是不能分。妈已经发话了，这个家是绝对不能分。你以后啊，就去掉你那个鬼念头。哎呀，分开吃又不是分开住，这不都还住在同一个院里呢吗？只不过是大家单独吃饭，好了坏了的省着落埋怨嘛。对，就是嘛。说的是分开吃，没说分开住，就是以后各吃各的，谁乐意吃什么谁吃什么。就是你们天天吃山珍海味，哎，我们也不稀罕。我们要是吃的比你们吃的好，你们也别羡慕。绝对不行！我告诉你啊，咱家这不能分开吃，这分开吃就是分开过。咱家可从来没有这规矩啊。爸以前就说过了，儿不嫌母丑，狗不嫌家贫，好儿不提分家饭，好女不穿嫁妆衣，不许分，绝对不能分。不是你这么说我就不爱听了啊！谁嫌弃母丑了啊？再说了，那妈丑吗？妈是最美的，而且我们家素觉也说了，如果妈愿意，就和我们一块儿过。就是你没明白意思，你甭在这挑拨离间啊！咱们家谁有我孝顺啊？我从当学徒开始，我第1个月的工资我就给妈买点心吃。你们谁嫌？你说说啊！素霞，你甭在那玩毛线，你说你行不行？我可没你这个大孝子做得好。我本来是不想说话的啊，是你逼我的，那我就得说道。你快说了。哎，你们2个想分家，这心里怎么想的都不用琢磨，秃脑袋上的虱子明摆着的。别说你们2个1个月50块钱吃饭，就一个人1个月花25块钱，这饭菜吃的美美的。再把妈拉过去，那你们就更合适了。妈一个人的抚恤金就够你们平时吃饭开销的，妈还能帮你们干活呢。这整个找一带工资的保姆啊！你这有点胡说八道了啊！就是，哎，别急，我还没说完呢。你们不就是觉得大姐没工作，小主身体不好，怕将来成累赘吗？这算盘打的，心里想的这个美。但有一点你没想到啊，我不会反对的，我倒希望你们单独起火呢，知道吗？素霞，大姐，这墙有的瓜不甜，你没看人家王八吃了秤砣，就死了这份心。不行！这，你不同意什么？你这算老几啊？我问妈，您说句话啊，您到底同不同意妈？不能分，听到没有？不同意。这刘谦，缺心眼儿。您可得咬死了，绝对不能改口，不能分家。咱俩呀，建立攻守同盟，就甭想钻空子了。就是不许分。哎，也不让我跟小楚表意见。闭嘴，边儿去。哎，小楚，你同意吗？最好是分开，我可不想每天都看见刘谦揍。不行，
我得找他们说道说道去。就是，那个妖精要没有大姐，我就啪啪上去2嘴巴子，打他满地找牙。2巴掌不够，那我就再打，我啪啪，啪啪啪。你倒是打呀！苏觉，你出来，我有话跟你说啊！我没话说，睡觉呢。不行，你必须出来！哼，如果今天你不出来的话，我就坐在这个台阶等你，直到你出来为止。不是，干嘛去啊？我回家。从今以后我回我们家吃饭，晚上再回来。刘倩，哎呀，你还傻站着干什么？快去追啊，把他追回来！你看，这都是你干的好事儿。我可告诉你啊，你要是不让我们分家的话，那我上他们家倒插门去。你倒插门，你敢？倒插门？刘倩走了，素菊还说她要倒插门。我想一个人待会儿。妈，您别太着急啊。是我，哎，太二姐，是我。晚了来干嘛呀？哎呀，我找你有事儿，不做了。太二姐，你快来，我跟你说。你坐下说，别急。哎呀，怎么了？素觉要分家，气得妈只在那儿哭。你赶紧回家去看看吧。素觉从小她就听你的，你回家说一句话，她就不敢了。哎呀，就算是你往那儿一坐，什么都不说，她也不敢。刘倩更不敢，你说呢？让我想想啊，分吧，阻止不了的。你回去要跟妈说，不是素觉想分，是刘倩想分。不想伤感情的话，就赶紧分开过，反正还住一块儿。等生完孩子以后啊，还得让家里照顾，到时候自然就回来了。别愣着了啊，赶紧回去吧，那么晚了。那你呢？我还得写材料呢啊！哎，回去吧，回去吧。慢点啊，这么晚了。素觉，快点起来啊！赶紧把早点给妈端过去。小楚啊，你大姐呢？买面去了。妈，那个刘倩奏把所有能吃的东西都搬她屋里去了。妈，来，您尝尝，这刘倩的手艺做的比沙大好多了。没下毒吧？您看您这话说的，他要是敢下毒，我不得灭了他？我还是习惯吃沙老大做的。得，您不吃也没关系，我得孝敬您呐，我就放这儿了啊。哎，得，好嘞。小楚啊，你不来尝尝啊？妈，您不吃就给我吃啊？先把我给毒死啊？没事，妈陪着你。我才不吃呢，有毒。蔡伯，我现在开这个早点铺的决心更大了，我得有事儿干啊！我不能成天在家闲着，让他们看不起。再说了，我们家小楚那个病啊，也需要钱治。蔡伯，我相信咱的早点铺开了以后，肯定能赚钱。要是开业的钱不够啊，大表也出点啊！不用，我肯定能想出办法的。得，他那边怪沉的，赶紧回家吧。哎，我走了啊，蔡伯。